你敢相信吗？经过师傅的听、看、闻、吸四大判断，精准找到问题所在。前几天把空压机掉下来放在维修厂修理，我们就开小货车回去老家保养加年审。历经5天时间，把坏的和快要坏的配件通通都换了一遍。看这2张密密麻麻的维修清单，这里就要去了一头牛。工地赚钱工具花，根本没钱寄回家，全部换了个遍，终于满血复活。一来到修理厂，第一时间先验收空压机，设备启动状态是个老辣，认真检查4周，没问题后就进行我们的下一步更换螺杆油工作。在这之前，将漏油的和不漏油的通通拆下来拿去定制，因为它们都是同一批的，就算暂时没坏，也不知它还能坚持多久。就怕刚把大几千的螺杆油换了之后，没几天另外一条又出现漏油，那就得不偿失。所以我们就把它全部统一换掉，全是大油管，这里又要2000多大洋。将管都换了新的之后，再把螺杆油倒进去，一切准备就绪，再次启动。观察10多分钟，一切都正常，安排吊机上车。咩啊？係啊，萬嘅只有人，萬幾啊？萬4000嘅。萬4000元，那不是？空压机满血复活，这立马飞奔过来，这里同一口井2次加深。之前这口井打了水量特别大，放水泵下去抽水，东家说不够理想。现在是2.20秒到水位，这次拉10条6寸管过来2次加深。下面是跟管中管施工过程与情况汇报。同样的配方下机器方式，将4条野生大长腿支撑起将近8吨的野生钻机，然后野生货车往前开走，再收回4条野生大长腿，使钻机缓缓降落。坦克入场法开到井位旁边，几个老辣再将井里的水泵吊上来。用钻机拖拽吊水泵架子走开，主打就是能用机器的，绝不用人工。钻机回来，先将管全部扩大一边。升级野生塔架。吊起来放到8寸管底部，然后接着套管将70米左右的那层闪石封住。上次也是到了那个位置就走气，不能正常排扎，才没有继续打。也是因为那个原因导致这口井有不稳定情况，前面8条管都不用开气，就这样焊接好放下去，每一条都是如此重复操作。在加管途中，东家带了一条精神粮食过来给我们。林总对我们太好了，这烟牛，这很贵，我们都没抽过这么好的烟。对。不收精神粮食的我都知道这个不便宜，东家真的对我们特别好，以他的身份是我们几辈子都赶不上的高度，可他对人完全没有瞧不起谁的感觉。上次给我们带了8+1，这次又给我们带了横天下的精神粮食，总是能遇到好的东家，我很知足。时刻提醒自己，一定要做好自己的2件事情，一个是人品，一个是专业。只要我们诚心对待，不藏着掖着，做是如自己的对待，客人一定也能感受到你的真诚。跟完6寸管后返回偏心砖，接着放螺打钻头下去加深，水量是没问题的了，就是深度还要再深一点即可。中号螺打钻头下去到90米处开始启动空压机，接着螺打，依然还是不带喘气的大水。跟完这些6寸管下去，打到超过100米就达到了东家的最低要求。看着如此大的水花，附近瞬间变成了鱼塘。看着浑浊，但只要稍微一停下来，就马上清澈见底。深度没到都还要继续加管打深下去。打开气阀，调到定速旋转，然后走到一边躲起来，静静的等着喷涌而出的水花。要等几秒了才能上来？这种局面只能悄悄的走过去操作钻机，只要稍不留神就会失身。如此大的水量早就够用了，只要再加深一点点沉淀区即可。本来上次就有这个想法，可是漏气不能正常排扎，所以就没有继续。现在过来再买10条管放下去，终于可以恢复正常排扎。只要能正常排扎，就能继续往下打，就是有点费时间和费油，因为正常是10分钟打6米左右，而现在打6米却要30分钟左右才能打完，最终打到130米左右完工。放水泵下去，接着抽水。第2天过来开车去下一个工地时，水质已经完全变得清澈见底。最后在这里祝大家见水发财。